電商情報站，酷澎跟蝦皮的大戰開始了。嗨，我是電商 Tony 陳。電商情報站這個系列我會比較深入的分析電商市場，來聊一下我所看到的產業變化或未來可能的發展。然後我的預測蠻準的啦，很值得你參考。這樣，很多蝦皮賣家想要做品牌官網但是一想到要重新上架商品還要兩邊分開管理庫存，就覺得很麻煩。那就明明一樣的商品嘛，要做2次工。最怕是哪一天沒有弄好，然後庫存就錯亂，然後就超賣，然後就被客訴現在是不用擔心了，因為這些問題 Cyberbiz 已經幫你想好了。Cyberbiz 可以直接協助搬移蝦皮的商品資訊讓你快速建立品牌官網，不用再重新一個一個慢慢上架。而且 Cyberbiz 最新推出的功能能夠自動同步蝦皮與官網的庫存，例如說商品 A 的實際庫存是10，那顧客在官網下單一件那官網的庫存就應該變9嘛，對不對？同時蝦皮後台庫存也會變成9可以賣反過來說，如果有人在蝦皮下單官網的庫存也會馬上扣掉，那你就不用再害怕庫存對不起來了，而且可以直接用官網後台來管理各通路的商品庫存，等於說你可以同時經營蝦皮跟官網，能拓展新流量，又不用擔心庫存管理的麻煩。你想擁有自己的品牌官網，建立品牌旗艦店的話，現在就點擊下方資訊欄，免費試用30天，體驗建立品牌官網。Cyberbiz 開店平台，讓有好產品的人做生意更簡單。好，上一集我們聊了電商的 AI 大戰即將開打，那這次我們來講酷澎跟蝦皮的大戰開始了。先講一下自己為什麼重要。蝦皮跟酷澎都是來台灣幹嘛？來台灣賺錢的嘛。那現在看起來兩邊比拼的火藥味越來越重，我們需要擔心的是消費者會不會在這個過程中逐漸就被養刁鑽了事實上已經發生了。例如說，當消費者習慣酷澎跟蝦皮提供了0元免運隔天到貨的時候，那等他來逛你品牌官網，看到上面寫490免運，你信不信他掉頭就走？但明明490塊免運，你也沒賺錢，但是就是會發生這種事情，所以我們必須密切關注這電商巨頭到底在出什麼招，會不會讓你的未來變得更難賣之類的。好，那我們先來看一個新聞標題我念一下：電商之戰從蝦皮出走轉戰酷澎銷售，賣家見入賬明細後悔了如果你是資深電商人的話，你看這個標題你就知道在講什麼了，因為歷史總是驚人的相似。內容是這樣，就是有一個電商賣家想說蝦皮的手續費好貴然後就興沖沖跑去申請入駐酷澎商城，收到第一張訂單算一算才發現說怎麼沒有比蝦皮的手續費便宜多少那我有找到這個賣家自己在 po 的畫面截圖你可以看一下，訂單金額295，手續費43，應進賬金額252元所以換算一下，手續費占整體營收的多少？這筆訂單的多少？ 14.6%， 我靠，真的沒有比蝦皮便宜啊。然後我們再看一下酷澎推出商城的時候他是怎麼講的。來，今年2月底放消息出來是零手續費零上架費，然後你看我下一張框起來的地方，手續費目前僅收 2%， 優惠至6月底，後續可能調整，但承諾會低於蝦皮。那這不是抓着蝦皮的領子在那邊打嗎？那6月底之前還是 2% 然後可以從蝦皮後台直接匯出商品，再導入酷澎後台。所以我沒有要黑酷澎他自己也做了蝦皮的移轉功能，這很明顯要吃哪邊的賣家？蝦皮賣家嘛。然後你看我的下一張圖，先看紅框的地方，酷澎將收取每筆訂單的 7% 作為服務費，他6月底之前收多少？ 2%，10 月開始噴到 7%， 就這樣默默的漲上去，速度非常的快。這邊說明一下酷澎9月的時候手續費是收到 6%， 它就是每個月漲一點漲一點這樣所以才會出現藍框的地方。照顧一下 Podcast 的聽眾，我大概講一下，就是有人留言問說酷澎有成交費我沒有被告知呢，然後底下有人回答說酷澎不會自己講，他都是在公布欄公布，你要自己進去看就是這樣，你的手續費都漲到 7% 了，然後身為賣家你不知道，那這樣一來一往，這個利潤直接會被吃掉 7%， 那本來可以賺錢的商品可能會變成賠錢在做，因為你就是抓 2% 去設定它的折扣的嘛如果這個發問的人是負責電商的營運專員的話，我跟你講，嚴重的話他工作直接不保，因為你讓公司賠錢好幾個月，就是這麼誇張。
再來你要知道為什麼酷澎這麼趕哦。我們再來聊說為什麼酷澎這麼快就會拿台灣的賣家來寄刀，就算是割韭菜，這也太快了吧？這個酷澎開商城才半年多一點，它是在618檔期前後才開始開放，讓更多的第三方賣家進來賣，但是它很快就把手續費調高到跟蝦皮差不多的程度，這太快了吧？你不是應該先低價先把人都圈進來，然後圈個2-3年以後再慢慢漲嗎？養套殺嘛？這個養都沒有呢，那6月到現在就已經跑到10幾%了。我的猜測是，先說這個是我個人的解讀哦，就他發現台灣電商市場好像還蠻好打的哦，你可以點右上角來看看，酷澎銀彈血洗寵物市場哦，這一集就是酷澎覺得說，我就賣便宜一點，消費者就來了。你們這些台灣代理商不鳥我沒關係啊，我直接去跟實體門市買，再便宜賣給消費者，錢我來賠哦，這樣我還是有東西可以賣。搞到現在代理商只能投降說，好，賣給你，溝通看看你可不可以不要賣破盤價，這就是台幣戰士兇狠的打法，看起來很輕鬆哦。那其實對酷澎來說，反正我就砸錢嘛，砸錢就有了哦。我砸錢，消費者就來了，那消費者一來，賣家也得跟着來。這我講過嘛，在電商界流傳的話叫做說，賣家是無限的，消費者才是有限的哦。反正消費者聚集在哪邊，賣家他必須過來。所以要割賣家的韭菜，是說割就割了，反正賣家是無限的哦。好，所以我就不用對賣家讓利嘛，我只要複製蝦皮模式成功，就把消費者都綁過來，就算我手續費做的比蝦皮還高，又怎樣？你還是得來啊，不然你的商品賣不掉啊。所以現在這個階段哦，就是蝦皮跟酷澎都在搶有限的台灣消費者，會大量的釋出各種利多。不要忘了，當初蝦皮能在台灣占有一席之地，靠的是什麼啊？就是便宜這一招嘛，對不對？那現在酷澎就在複製自己這一招，而且更加兇猛。蝦皮之前提供0元免運就可以賣得嚇叫了，那酷澎現在的策略是說，那我就直接賠錢來做哦，我就是要做到全平台最低價，反正我在台灣營收高的話，我的股價就會噴，所以呀，這我賠了錢啊，不過就是行銷費用，這毛毛雨而已啊。接下來你要知道酷澎接下來會怎麼對待賣家。我們接下來就來講說酷澎下一步會怎樣，直接說結論又要拿賣家來祭天了這不是我亂講，來你看這篇文章標題我念一下，2023年成為酷澎頂級賣家的10個秘訣這是酷澎自己網站的文章然後他提供了10個給賣家的建議，這樣，那這個建議什麼意思？就是你最好這樣照着做就跟你上課的時候老師跟你說這一題可能會考，那你就是學就對了，就是這樣。來，你看他給了第一個建議，啟動自動定價功能，就是你可以針對商品去設定最高價跟最低價，然後自動定價工具會在這個範圍以內自動決定最適合的價格。意思是什麼？意思就是如果 A 跟 B 同時上架了一個商品，我亂講DHC 的 B 群好了，我講這不是業配而是它很具代表性。我講 DHC 的 B 群，大家都知道是什麼東西。好，所以系統就偵測到說，同樣 DHC 的 B 群 A 跟 B 都有在賣，然後 A 的定價是100塊 B 是設定90到100塊這樣，好，系統就會幫你直接把價格修改成99，然後消費者看到之後B 賣99比較便宜，然後就跟 B 買，反正東西都一樣嘛這看起來很美好實務上怎樣？大家都開這個功能的時候就變成 A 跟 B 跟 C 跟 D 全部都來競爭最低價，我未看先猜，最後你賣出的成交價就會離你的底價差不了太多了，因為大家都是去拿貨的拿貨的地方來源也都差不多，成本不會差太多。就算是你自家的商品，系統也會幫消費者媒合跟你相似的產品嘛，不會說什麼它就是只有同一個品牌的商品會做比較而已它其他的東西也會抓進來一起比較，所以這樣的系統實際上對消費者超有利因為消費者可以拿到最低價。那個鬥價錢你們去鬥出一個結果再告訴我，反正我就是要買最便宜的就這樣。那對消費者有利就是對平台有利，因為只要有成交平台就有賣家的手續費可以賺，但是對賣家就不一定有利，除非你就是怎樣，你就是賣到市場最低價，你還是可以賺錢。好，那這個模式就对你相對有利。我們再來看第二個建議推廣你的商品。利用酷澎的站內廣告來做推廣，並提高該產品你在最有可能購買的客戶群中曝光這就沒什麼特別，大家業界都這樣子說簡單的說就是花錢買它的廣告版位
因為對你的銷售有幫助，所以你光看這兩個給賣家的建議，你也知道他想要形成的局面是什麼嘛？首先就是說，他要賣家給消費者最便宜，再來是賣家也要花錢買我的站內廣告，酷澎贏2次這樣。那當然我還是得說，這是很合理的商業操作哦。如果今天是你站在酷澎經營的這個位置，你也會這樣幹。為什麼？因為賣家是無限的，割完一波又出現一波，就是這樣。只是我會有點感慨，就是說，哎呀，酷澎在這一波割韭菜的時候，割得有點兇，有點快。之前蝦皮在操作的時候，的確有一群人就真的靠蝦皮富起來了。這個我們之前也分享過嘛。蝦皮很早期的話，只要你認真點做，你是有機會透過蝦皮一年做出個1-2千萬的業績，還有那種7-8億業績，然後出來開課的嘛，對不對？很多啊，電商課程啊，教你在蝦皮怎麼去做龐大的營業額嘛，然後開班授課收徒，這種都有。而且如果你早點跑的話，真的是有機會上岸哦。我說我是在蝦皮最風光的時候，你有賺到啊，你錢沒有亂花你是有機會上岸的。但是現在酷澎怎麼樣？從零手續費到手續費跟蝦皮差不多，時間是半年而已。人家都還來不及開班呢，都還在招生，怎麼就提起來就變成這樣？講難聽點，你可能連酷澎的後台你都還沒摸熟，它的手續費又噴上去了。所以對酷澎來說，市場已經被蝦皮教育的好了，那我就直接去吃蝦皮的豆腐就好了，才會這麼快就不演了。最後你要知道你該怎麼辦。那我們最後來講，如果你就是電商從業人員，你該怎麼辦？我說真的我會建議你現在先躲遠一點。就是如果你現在還是只做蝦皮的話，你要慎重考慮你要不要淌這趟渾水，因為現在看起來酷澎來勢洶洶。那你如果想要雙開蝦皮跟酷澎的話，看起來是有一點危險，因為他們看起來全面導向消費者，你很可能會成為這場沒有硝煙的商戰裡頭的犧牲品。那如果你說啊，我就相信蝦皮會贏我要賭蝦皮，那看起來也不對，因為酷澎今年在台灣的行銷預算，之前拍過影片講嘛，多少錢？行銷預算9億美金，哇靠，這個是幾個富邦美 Momo 的股本啊所以我個人認為酷澎的贏面很大，但是你現在要相信酷澎會贏，入駐酷澎看起來有點危險，對不對？因為它手續費調整如此之快，會不會你都設定好了我用這個毛利，我還有一點薄利可以賺，可以活，好，突然又被幹一刀，這個也沒人知道。所以現在的局面是兩邊下注，風險很大，選一邊下注贏面不大那你該怎麼辦？我的建議是先旁邊看戲看打完以後到底是誰贏，再來決定要怎麼做。而這個旁邊看戲的過程你還是把時間花在經營自己的會員比較重要。會員是最不會背叛你的，因為他用錢支持你了嘛，他買了你的東西，那也不用擔心什麼酷澎或蝦皮會不會開始調漲賣家手續費，安諾。我會認為說現在真是隔山觀虎鬥了，是現在這個階段相對安全的做法。講的差不多了那今天先分享到這邊，給你做個參考。如果你認為這樣的分析對你有幫助，也想看到我做更多更深入的產業解析，我已經開了 YouTube 的頻道會員，歡迎你刷卡加入，就是在我頭像旁邊如果還沒訂閱，還會寫訂閱；已經訂閱，還會寫加入就按那個加入記得要在網頁版你用筆電開的時候要買再買，不然你用 iPhone 的話可能會有蘋果稅刷卡加入，讓我有更多的資源可以投入，那我也會投入更多心力，制作出更多更深入的電商業界發展趨勢來給你看。講八卦又要講那句了在別人家的船上討生活，船長不爽就踢你下海通路的競爭很巨大，但事實上就真的不是在通路才賺得到錢啊。看 Cyberbiz 的客戶就知道了，當然也有很多人多開啊，就是每個通路都有，然後官網也有通路平台也都不缺席這樣我最常聽到的評論是什麼？就是說官網的營業額不是最好的可是各個通路裡頭毛利最高的，那會變成一個公司續命的關鍵通路就沒辦法。你看那個雙11大檔期，通路平台他們根本是要你來幹嘛？來賠錢的很恐怖一看對賬單奇怪，這些消費者到底去哪來的那麼多蝦幣生出來去折抵？他是每天在澆水餵雞這個都把我的利潤都折抵掉了，那就形成一個現象叫做出得了貨賺不了錢，這沒辦法，這就是在別人家的船上討生活的樣子。船長要你跳舞，那你肚子痛也要跳跳到噴出來，船長再來嫌你臭
哦，再來把你踢到海裡，叫你去洗乾淨再說，還是要有自己的基地啊，你自己做主，控制好毛利，不是全部都在鬥價錢，公司才能活得比較愉悅。那你自己架設官網的挑戰很多沒有錯啊，光是引流量這件事情對很多創業的小公司來講就是天大的難題。去通路平台就是想要去吃別人的流量嘛，那不是活該被割嗎？那通常可能會有短暫的紅利期，但長期下來會變成自己依然沒有獲得引流量的訓練，那你要怎麼辦？你要像游牧民族一樣逐平台而居嗎？現在蝦皮比較強，我就去；酷澎又變強，我再去，然後都被割這樣，還是要有自己的基地做好會員服務，一針一線縫縫補補來編織出自己的品牌，才是以後能夠跟通路平台較價的資產。因為你是個牌嘛，人家希望你上架嘛，那到時候就是你來談條件會比較容易一點嘛。一樣想要了解 Cyberbiz 怎麼協助你的電商生意，資訊欄有連結，那你就填完開店顧問會跟你聯繫，看看怎麼幫你的忙。